时光，对你说嘿嘿，要你看好，喜欢你的不要靠近一点点，我有点慌张，脸红不要靠。哎，谢北明，你去哪儿啊？想吃什么？吃个馒头吧。陆霜，你把解药给我吧。你先把面巾摘了。我觉得挺好看的呀。陆霜，哪有男人涂唇脂的？快把解药给我吧。你是微风，我是晴朗，你的最爱我来充当，做你的阳光，乌云全躲藏。解药在这儿，拿去吧。这我不要是吧？好，我要，我要，我要。不想你猜到，傻傻去幻想，期待中的拥抱。缘分好像从天而降，情人嘴角你我都知道，不要太多，一点就好。青春的时光，对你说嘿嘿，要你看好，喜欢你的步调，靠近一点点，我有点慌张，脸红不要偷要你的出招。记住，你只能喜欢我一个人，别的人看也不能看，想也不能想。哎，你记住没啊？记住了。叫上墙，不想你猜到，傻傻去幻想，期待中的拥抱。等了这么久，终于到了。是啊。苏大人，来，这是你们的胭脂。谢谢。谢谢，慢走啊。苏大人，宋姐姐，你脖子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这两天有些过敏，不小心给挠破了。苏大人今天过来有什么事情吗？要不然去里面看看吧。我最近新上了好多的胭脂，我拿给你。今日民警署接到报案，说在京郊发现一具尸体，死者是田勇。